第53届世界乒乓球锦标赛，今天呢是7:30开始啊，就是混合双打的第一轮就开始了。那么混合双打呢，今天比较一个亮点啊，就是我们大家看到了啊，就是第一场是中国队严安和武阳来配对啊，和一队欧洲选手，一个是塞尔维亚，另外一位是立陶宛的啊，两名运动员。那么接着这场比赛之后呢，还有呢中国选手许昕和韩国的著名运动员梁夏银的组合啊，来对斯洛文尼亚的一队选手。那么接着后面还有呢，就是第二轮啊，中国选手将出场的是陈梦，还有法国的啊勒贝松的这对跨国组合啊。然后呢，目前的对手在第一轮之后产生啊，将对陈梦和勒贝松。好，我们现在呢，首先给大家来介绍一下，就是严安和武阳啊对塞尔维亚的一队选手比赛的情况。啊，现在在整个这个比赛场地啊，一共是八张球台。那这八张球台啊，在同时进行混合双打的第一轮的比赛。我们知道世界乒乓球锦标赛它最大的特点啊，就是单项就是五个，混合双打，男子单打、女子单打、男子双打、女子双打。啊，现在我们先向大家介绍比赛，等一会儿再给大家介绍有关的背景情况。现在大家看到呢，卡舍维奇啊，就是这个塞尔维亚这个男选手，女选手呢是立陶宛的帕斯库斯肯尼。好，现在武阳首先发球。啊，武阳和严安两个选手一攻一消啊，这种配合呢难度是比较大的。现在武阳用反手发球。武阳今年是23岁啊，他是家呢是山西阳泉啊，这个运动员呢他是很有特点啊，特别是当目前世界上的这几个削球手，包括中国的范英、韩国的金景娥啊，还有另外一位选手啊，相继的呢这个退役啊和技术下滑，那么武阳现在被誉为是世界第一削球手之称啊，应该说他也是确实是在这方面有独特的东西啊，他削球的时候他的出手点比较高啊，带有一定的虽然削球是被动，但是他有一定的攻击性啊，另外就是反攻啊也比较好，还有呢就是武阳咬劲儿很足，到关键的时刻往往能够咬得住啊，有些很多情况都是在落后的情况下反败为胜。严安呢是来自北京队，他是2006年的时候进入的国家队啊，这个队员的特点呢是打球有灵气啊，他的父亲就是北京队的教练。现在卡拉卡舍维奇发球啊，这个擦网了，严安呢一边举手一边接球啊，这个是很好的，有的时候呢看到擦网了就把球抓住了，这个裁判员有时候会直接判你丢分啊。这是世界男子单打第三名严啊，这个严森啊，现在是国家队的教练。严森呢他发球非常出色啊，他也是来自江苏啊，是徐州人。严森当时我记着在1997年的时候和这个瓦尔德内尔在比赛的时候，发五个球瓦尔德内尔吃四个啊，他的发球呢非常有威胁。现在武阳发球，帕斯库斯肯尼发接发球，削住。虽然说武阳和严安一削一攻不太好配合啊，但是双对方接起来也很别扭啊，一慢一快。高了。像这个一个机会球没打到啊，很这个丢士气。这发球发得不错啊，大家看到他是下蹲啊，像这个还不是砍式，他是向外抹啊，大家看啊，这个发球还是很有独特性。啊，第一局打的还是比较艰苦啊，第一局通常呢都是双方
没有打过，啊，通过第一局来探探虚实，来了解对方的弱点在哪儿，强点在哪儿。拉起来，漂亮！啊，这是武阳的抢攻。现在卡拉卡什维奇发球，塞尔维亚。啊，这个今天这对选手他是也是跨国组合啊，男选手呢卡拉卡什维奇是塞尔维亚，女选手呢是立陶宛。进攻，大家看到四个选手都是大刀板啊，我们所说的大刀板啊，这个主要从生理的角度来看呢，他握拍啊比较容易发力，像中国的这个拿筷子的这种直板握法，往往呢手腕比较灵活，但是发力的时候啊，手指会承受比较大的力量。这样，双方第一局的比赛结束了，11-7，啊，严和武阳呢取得了第一局的胜利。啊，在第一局上我们可以看到啊，双方还是处于一个适应阶段，无谓失误还是比较多。啊，没有反映出最好的水平。用啪啪拉一个那个拉的那个甩着的地板是挺重，但是也非常那个正。他对他甩的地板，尤其是发球的甩地板，就基本上都是斜的，那我要不然他就掉，你不要后退。明白吗？有机会你就出来，有机会你就可能把这个球给它拉长了。包括那个，就男的发球的时候，你过来反手拧，往那中间往那转也可以拧，没问题，好吧？啊，观众朋友，大家在观看比赛的同时呢，支持喜爱你的选手啊，喜爱的选手啊，全国手机用户发送数字9到1066。9999185参与我们全场前五名的幸运观众，啊，获得由百年泸州老窖提供的纪念酒品，啊，纪念酒，还将抽出五名幸运的观众获得百年泸州老窖提供的1000元现金大奖，希望大家在看球的时候运气也不错。漂亮。啊，通过第一局的双方互相的适应以后，那么作为运动员来讲呢，就知道了自己的优点在哪儿，对方的缺点在哪儿，对方的优点在哪儿，然后总的战术原则就是扬长避短啊，要把自己的特色打出来啊，把对方的短处让它暴露出来啊，抑制对方的强点啊，这是一个总的战术思路。武阳这个削球啊，对方还不太适应。你看刚才一个半高打丢，这个男选手刚才拉也是下网，说明他这个削球的旋转啊比想象的要转，不转。山西乒乓球啊，过去的水平还是比较高的啊。过去大家知道，这个周兰森啊是，好像是山西吧，啊，还有这个，特别是这个有一个选手削球手叫管建华啊，这个人这个运动员呢是打削球的，啊，这是后来，啊，就是80年代以后，70-80年代以后，啊，当时呢是庄则栋下到这个地方以后啊，好像。培养出了一批运动员，啊，这个武阳呢，实际是也是受管建华的影响，啊，就是在山西这个削球啊有所发展。高调弧圈。
帕斯库斯肯尼。哦。那所以武阳和延安啊，他们两个一消一攻，按理说呢，一般是两个进攻的打，或者两个削球的打双打比较合适。但是他们是一攻一削啊，这个难度比较大，但是给对方带来的困难也比较大啊，节奏会突快忽慢啊。当武阳接球的时候，球的速度比较缓慢，那么当延安上手的时候，他球的速度突然加快，所以这一快一慢，对对手来讲呢，就有一定的难度。现在他这个拉削球啊，已经连续两个下网。大家看这球削的还是很转的。应该说，今天塞尔维亚的卡拉卡什维奇和帕斯库斯尼肯尼啊，两个选手的水平还是非常不错的。啊，你看第一局、第二局打的都是在六七的时候，基本上都是咬住了。而且现在领先两分。漂亮。现在塞尔维亚的卡拉卡什维奇和立陶宛的帕斯库斯肯尼啊，两个人对武阳和延安的球的适应啊还是不够啊，特别对武阳的这个削球，包括延安突然上来的快啊，一慢一快还是不太适应。漂亮。啊，延森呢也是这个江苏籍的运动员。啊，他是徐州，啊，和我的同事杨颖啊是老乡。那么目前呢，我们算了一下，大概江苏啊出了十几个世界冠军，包括从蔡振华开始，啊，包括现在国家队的秦志戬，啊，像，啊，还有许多了，像李菊。包括像乌娜啊，都是江苏籍的运动员。啊，这局非常可惜，本来是8-6领先，结果让武阳和延安翻盘了。本期锦标赛赛事转播由五粮液独家呈现，天地精华，民族精神，中国的五粮液，世界的五粮液。中央电视台，啊，观众朋友，我们继续呢为大家来介绍混合双打的比赛，这是第一轮，啊，刚才武阳和延安，啊，已经连胜两局，在第二局的时候6-8落后，但是表现的比较镇静，啊，对方反而显得急躁，啊，失误比较多，目前的双方呢比分是2-0。关了。啊，现在呢也是，这次乒乓球的比赛也有很多特点啊，其中呢就是，目前，在这个整个比赛的文化展览中心，啊，每天
将有世界冠军和广大的球迷见面。昨天呢是张怡宁出现在了现场，而且包括瓦尔德内尔刘国梁这些都陆续要和苏州的广大球迷见面，所以这个安排也是非常重要的。按刘国梁的想法呢，就是希望中国乒乓球不仅仅水平高，而且呢在乒乓球的普及和推广上，乒乓为国争光，更要为国民健身服务。现在塞维亚和立陶宛这对选手对严和武阳的球有所熟悉了，所以现在进攻呢，大家可以看到也比较准了一点。侧篮，所以双打比单打还要注重前三板，还要下手再狠一些。因为单打呢，你打完一个球，第二个球你好接；双打是你打一个球，你队友在接着接的时候，这个难度非常大，所以争取就是一锤子能下，能让他打不接不着就接不着这样的话呢，效果比较好。如果回合打的时候比较保险，往往容易让对方抓住机会。漂亮。这就是武阳的特点，攻守兼备。现在的削球必须攻的能力非常强，否则的话呢，就削不住。拉起来。现在4-6。布斯肯尼发球，相比之下呢，今天立陶宛的库斯肯尼发挥的还相对好一点，而塞维亚的男选手卡拉卡塞维奇的失误今天比较多。这发球发得漂亮，你看他这个特点就是下旋吧，动作向上旋，所以这个发球的时候就是这样你发上旋的时候一定要动作向下旋，发下旋动作向上旋。漂亮。今天严和武阳的一攻一削他们两个也是在调整节奏，同时给对方也带来了非常大的困难。一快一慢，卡拉卡塞维奇发球拉起来，三局虽然说中国队是2-0领先，但是应该说在第二局的时候，第一局也打到7-0第二局呢是6-8还落后，又追回来，所以看来这队选手的实力并不弱。武阳发球，9-8，武阳发球，库斯肯尼接发球，这个球接得非常漂亮。接发球最好就是抢攻，但是接发球抢攻难度是非常大的尤其像马林类似这样的发球发得好的，你能接过去就不错你要想抢还要进攻这个是难度非常之高。大家看帕斯库斯肯尼的发球，漂亮。今天我感觉这个立陶宛这女选手的发挥要比塞尔维亚的男选手发挥的好。继续发，机会
啊，这样卡拉卡什维奇和帕斯库斯肯尼终于在第三局以11-9取得了胜利，双方现在的比分是1-2。东风风神 L60 要您共同关注世界乒乓球锦标赛精彩赛事转播。东风风神 L60 至新境界。谢谢梦。对山，天下足球栏目由飞科电器独家特约播出。飞科体恤刀，全方位浮动体恤，三环弧面刀网，全身水洗，飞科体恤刀。好，观众朋友，我们来再看第四局比赛的情况。现在库斯肯尼发球，啊，在乒乓球比赛中呢，发球啊是比赛的开始，也是进攻的开始，本身发球就带有很大的攻击力。漂亮啊，大家看，这就是一个节奏啊，这五羊削下来以后，对方拉的时候，杨恩顶上来啊，马上变成这个这个快攻。乒乓球比赛实际上有的时候单纯的快并不可怕啊，问题的关键就是要有慢有快啊，有的时候可能不是很快，但是由于它慢的节奏突然一快啊，这给人的感觉上是非常快，所以更重要的是要有效果。就像力量比较大，但是对方有准备的时候，你的大力量反而没有效果。但是虽然有的时候你的力量并不是很大啊，但是很突然的时候，让他没有感觉到的时候啊，这时候效果就非常好。所以说出其不意，攻其不备。啊，这次的裁判员据说呢是，大部分都是来自国外的啊裁判，啊，国际乒联呢这次也是用了啊更多的啊这个国际上的就是国外的裁判比较多，啊，大概达到了100多。啊，严反拉。所以我们总说呀，中国乒乓球强，确实这是现实。啊，奥运会包揽所有金牌，世乒赛啊，有的时候也有包揽金牌。但是你每看一次比赛的时候，你会发现啊，好像并不是有特别绝对的优势。你比如今天这场比赛，按道理这两个选手的名次和排位都非常低，但是你看他们每一局。啊，和武阳和延安都打到了7-0左右，只是关键处的处理上稍微差了一点。今天相比之下，我们刚才介绍了，就是
塞尔维亚的卡拉卡什维奇呢稍微弱了一些啊，如果他要再强一点的话，立陶宛这个女选手今天表现得非常出色，尤其她的下蹲啊，这个抹式的这个发球，就是这个反方向砍这个啊，抹一抹的这个发球威胁很大。啊，男选手接球的时候又失误了。卡拉卡什维奇。漂亮。啊，现在刚才这几个节奏变化还是比较明显的。啊，看得出来。塞尔维亚和立陶宛的这对选手和武阳和严安一样啊，就是配对跨国配对啊，往往呢在一块练的机会比较少，所以在默契度上还不是很好啊。另外今天男选手的失误啊也比较多。现在场上比分是11-6啊，目前中队3-1暂时领先。是转播由五粮液独家呈现，天地精华，民族精神，中国的五粮液，世界的五粮液。观众朋友，我们继续来看双方的后面的比赛啊。现在中国乒乓球队啊，大家看到了他们的这影响力非常大啊。现在包括这个迪拜啊，他这个广告宣传也是跟中国乒乓球队啊来合作，包括有一个在迪拜最高的楼上的啊一个方式。这个节奏的变化对双方来讲压力都比较大。库斯肯尼这个发球啊，大家看他这个发球很独特啊，只有独特了对方才不容易适应啊，如果大家都一样发球的话就是很容易被适应。那刚才呢，奥运冠军马林啊，给大家介绍就是，中国队啊，曾经啊，1997年刘国正和格鲁巴曾经配过双打啊。其实呢，在很早以前，就是朝鲜的一个叫朴英玉和中国的叫杨莹的啊一对女选手，曾经获得过世界冠军啊，就是也是跨国组合。那么后来呢，在1999年以后，就国际乒联好像就逐渐的就不允许啊这种配对了。啊，你像过去呢，像我记得克罗地亚的普利莫拉茨和白俄罗斯的萨姆索诺夫啊，他们也是一个跨国的组合，而且打了很多次。那么1999年之后，
这个国际乒联不允许跨国配对以后，那么近期啊，就是中国队又提出了这个倡议。那国际乒联呢也考虑到呢这样的配合呢可能有利于乒乓球运动的发展，所以又重新允许。啊，这次呢中国队呢就配对就比较多。啊，特别是波尔和马龙的这个跨国组合，啊很有特点啊，再加上就是许昕和梁夏银的这对混合双打的组合啊，也是实力相当强劲。7-3。现在库兹肯尼发球，啊，大家看他这也是能发出上旋和下旋。乒乓球，啊，叫快准狠变啊，过去是这样，后来呢又加了一个转字，就是快准狠变转。其实乒乓球为什么现在大部分是反胶啊，正胶极少，原因就是它的摩擦球啊比较好，能够制造弧线，所以它用力量再大啊，用再大的力量，而且力量越大的时候，当你摩擦的时候，力量越大的时候，准确度就越高，弧线制造的就越好。所以这也是反胶为什么能够啊占领主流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对于这对跨国组合，现在是个关键的一个关键球的时机啊，要把握住这个机会。高调弧圈，机会，非常可惜啊。现在武阳发球，7-10，漂亮，反拉啊，这个机会啊抓住了。这样呢，塞尔维亚和立陶宛的这对选手就取得了这一局的胜利，目前是3-2。世界乒乓球锦标赛精彩赛事转播。封神 L60 至新境界。谢西蒙。水中贵族，百岁山。天下足球栏目由飞科电器独家特约播出。飞科剃须刀，全方位浮动剃须，三环弧面刀网，全身水洗，飞科剃须刀。中央电视台，现在我们来看双方的第六局的比赛。现在还是由立陶宛的女选手发球，下蹲。啊，她这个发球很有特点，大力。漂亮！啊，这个女选手这个发力啊非常好啊，力量很大。在乒乓球比赛里边，力量是非常重要的啊。如果一个运动员的力量不够，那么要想拿世界冠军就非常困难。好的，啊，这是个运气球。
机会。哦。啊，这一球打出来，说明运动员头脑很清醒，而且身体很松弛啊，因为这种球呢，很僵硬的时候是非常难的。漂亮，打到这儿呢，双方已经打了5局了，前面，所以球路都相对比较熟了。啊，现在男选手卡拉卡什维奇提出要换球啊，这个球呢，搁那坏了。根据规则呢，如果说啊你提出换球，对方不同意的话，那么就要看裁判的意见。啊，主裁判呢，就是他擦汗啊，主裁判让他继续比赛，拿起来。武阳这个削球是比较赚的。其实发球这个球啊，有的时候就是所谓好啊，就是它削过去是下旋，你看出也是下旋，这个没有问题。问题是，你认为这个球是一般的下旋，可是实际它的旋转非常强啊，就是有一种旋转差啊，这就是水平高的地方啊。他拉一个弧圈球，也是明显的上旋啊，但是呢，你没有想到它那么转。现在场上比分4-0。来者不善，善者不来啊！你看这个，尤其是欧洲的运动员，啊，他们可以说是在双打和混双方面啊，投入相对比较大。现在严安做了一个手势啊，武阳按照严安的这个手势来发球，这个主要是为了严安创造进攻的机会。那今天的这个体育场啊，可以坐5000多位观众，今天可以说做到了90%差不多，啊，基本上满了。而且现在呢，这个比赛啊，应该说这个馆要看球来讲比较合适啊，离得不太远，看得很清晰。啊，但是这次比赛的票啊却非常的紧张。啊，主要的原因呢就是过这个五一节啊长假。所以很多人都是到这儿来，一边旅游，把它看成是一种旅游的一个产品了啊。就是有的不喜欢球的，可能也要看一看啊，看看世乒赛。所以这样的门票就非常紧张。直线。那现在对武阳和严安来讲，是个非常严峻的考验。啊，现在严安发球，削得很转。
大家看武阳这个砍的动作啊，砍得非常狠。现在库斯肯尼发球，还是下蹲发球。现在场上比分10-7。今天这对跨国组合表现得非常不错。啊，在第二局比赛中，他们本来是8-6领先，啊，最后被武阳和宁安翻盘。那么到目前为止，现在，如果再赢一分的话，就打成3-3了。再短，反手拉起来。哇，这板球拉得很冲。这样，塞尔维亚和立陶宛的组合又以11-8取得了第6局比赛的胜利。前六局双方打成3-3，稍后进行决胜局的比赛。世界乒乓球锦标赛赛事转播由武粮液独家呈现。天地精华，民族精神，中国的武粮液，世界的武粮液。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啊，观众朋友，现在大家看到的画面是后场区啊，这是许昕正在做准备，他将和21岁的曾经获得过世界青年锦标赛的梁夏银啊，将进行跨国的组合啊，他们的对手是斯洛文尼亚的一队选手。现在我们还是给大家介绍双方的决胜局的情况。这场比赛对啊武阳和延安来讲啊，真的到了最关键的时刻啊，也是考验他们的时刻。现在延安发球，今天武阳的削球，强烈的下旋球使对方频繁的下网。非常转，所以这个削球转也是要从小养成习惯啊，就跟发球好一样，要练童子功。现在场上比分3-1。中国队打的开局非常好，现在4-1，决胜局关键是开局。啊，当一旦打开了领先，就会使自己的情绪啊镇定下来，容易发挥水平。但是往往一旦领先比较多的时候，对手呢就容易产生一个反扑，哎，就是当一旦落后看到没有希望的时候，反而放开了，放开这一搏的时候，哎，有的时候反而。再加上对方一保守，有可能就会这个翻盘，所以都要在这关键点上要有所注意，防微杜渐。拉起来，很转。啊，在这关键的时刻，啊，严森呢叫了一个暂停。根据规则规定，在每一盘比赛中，每一个队有一次在比赛中临时暂停的机会。那包括这一回还要拉的时候，一定要坚定的胆大，包括下次。
啊，岩森强调呢要胆大，这个时候不能保守啊，进攻在某种意义上来讲就是最好的防守，但是进攻需要勇气啊，需要这个要这种要有平时养成这样的一个好的习惯。我记得当时这个刘国梁在打球的时候，到关键的时刻啊，往往他会接发球抢攻。我记得在跟这个瓦尔德尼尔，好像96年奥运会吧，啊，到关键球的时候就是侧身的抢攻。其实这个时候打球是最风险最大的，但是对你来讲，如果你搓一板，对方拉你的时候，可能你更难受。啊，与其这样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你打不到是你自己功夫不到，啊，往往有了这样的自信的时候，就选择进攻，啊，这是非常重要的。现在开局的好的局面啊，被对方追回来了，又重新起步了，4-4，漂亮。今天的比赛可以说是一波三折，啊，一上来先赢一局比较顺，第二局领先又扳回，领先以后又翻盘，2-0领先，接着就对方呢就每一局都跟中国队打得比较接近，都是在7-0左右。现在严发球。那作为23岁的武阳，啊，应该说出道也不短了，而且在乒超联赛中啊，他的发挥是非常好，现在被称为是世界第一削球手。这个时候比的就是技术，比的是战术，比的是心理，比的是自信。现在库斯肯尼发球，削住了，所以这个武阳的球一削过去啊，我们感觉这个对方就要下网啊，看来确实是这球削的还是非常赚。所以人适应力是非常重要的啊，有的运动员就很聪明啊，接发球吃你两个发球以后，马上他就能够掌握住，很快就会变过来啊，有的呢就一吃到底，所以这就是运动员的这个天赋。立陶宛和塞维亚的这对组合啊，刚才这几个球处理的非常不理想，往往面对胜利的时候，即将取胜的时候啊，这时候呢就会容易发生变化。现在从状态上来讲，中国队的一队状态比较好啊，刚才呢这个塞尔维亚和立陶宛的两个运动员啊，好像比较相对比较急躁啊，这个时候啊，双方呢不管出现什么情况啊，都要想办法能够缓解对方的压力啊，让对方呢比较急躁的心情稳定下来，这是非常重要的。现在场上比分是8-5，是第7局决胜局，武阳发球啊，男选手卡拉卡什维奇接发球，好的，严安刚才抢攻这一板抓得很准，现在卡拉卡什维奇发球，严安接发球，武阳抢拉，哎呦，这个在挡回来的时候球不往前走啊，严安往前赢的也不够，6-9，拉起来反拉，到这关键的时刻，每出手一板都需要有坚定的意志，艺高人胆大啊，这时候就平时练的是练的功夫到不到，平时练得到，这时候就敢上手。武阳做了个手势，由严安发球，好的，
沿这个节奏跟得很快。五羊到五羊这板的时候就放慢，到沿这板的时候加快，啊，这种慢和快的节奏的掌握不错，拉起来。现在还有两个比赛的赛点，10-8。啊，这时候延安呢很有经验，他走过去和武阳用语言沟通，啊，这时候两个人必须心往一处想，劲儿往一处使，否则的话想的不一样啊，这时候动作就不可能一致。啊，双方也在沟通。现在立陶宛的库斯肯尼发球，下蹲发球，要注意这个球发得很好，拉起来高调弧圈，结果这球打漏了，啊，这样武阳和延安经过了艰苦的努力，最终以3分之差，啊，取得了胜利，4-3，战胜了塞尔维亚的卡拉卡什维奇和立陶宛的帕斯库斯肯尼，啊，但是这对选手给我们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也看到了欧洲运动员在混合双打水平上，啊，确实有了明显的提高。好，观众朋友，这场比赛呢我们先给大家介绍到这儿，等一会儿呢将是另外一队，就是由许昕和韩国选手梁夏银的组合来对斯洛文尼亚的一队选手，我们稍后见。在我们给您带来的第一场比赛的直播，其实赛前可能大家觉得这场比赛应该是比较轻松的，对于中国组合这个延安和武阳来说呢，应该可以很快的拿下，但是没想到这场比赛打了将近一个小时的时间，而且对手把我们几乎是逼到了比较危险的境地。我不知道二位对于这个比赛是怎么看的，是因为我们的选手没有完全准备好呢，还是说欧洲选手确实这种实力的打磨已经到了比较高的水准？马林，这个卡拉卡塞维奇和这个立陶宛这个女的，我觉得两个人是有一定水平的。是。再一个呢，像中国的这个延安和武阳来说，一个是攻球，一个是削球，所以本身配合起来来讲就会有一些难度。嗯。前面4局3-1领先，其实相对来讲还是武阳的旋转。这两个外国运动员不是很熟悉，从4局以后。尤其这卡拉卡塞维奇其实还是一个老将，那时候我打球的时候他就还也在打，已经40岁了，对，而且已经是有一定水平。后来我觉得这个两个老队员，外国这两个还是比较有经验，是把我们确实像你刚才说的已经给我们推到绝境了。嗯，打到了第7局，我们开局4-1领先，但是后来已经落后了。是，所以我觉得打完第一场吧，对这两个中国这两个小将来说，后面的路希望他们走得更好一些。嗯，郭燕，我们重点来说说这两个中国选手，就是延安和武阳。你觉得他们俩这场比赛来打分的话，你觉得能打多少分？100分是满分的话。因为刚才我跟马林也在说这场球，我觉得最多打60分吧，也就是60分，非常勉强。这是因为第七局还拿下了，给60是吧？因为第一场球确实两个人也还需要磨合，我觉得两位年轻的选手有可能世界大赛的经验也不是很够。嗯，那今天在场上我觉得两个人的准备不充分也是有客观原因，因为确实对手也非常不了解，因为两个人从来没有在大赛中碰到这样的对手，也对面也是跨国组合。嗯，对，所以说这样的对手他们在准备起来肯定是以自我为主题的，所以就是说在打起来，我看他们两个人今天也在场上是相互磨合。嗯，我觉得就是从这种调动来说，两个人还需要在后边再调动一些自己，这样的话我觉得对进入状态是非常有利的。好，那我们来看看中国的两位选手延安和武阳赛后对于自己这场比赛的表现是怎么说的。好的，那个延安和武阳啊，就是世乒赛第一场比赛，然后苦战7局才打下来。我觉得刚开始的时候延安显得比较紧，是吗？刚开始，然后可能那个女孩对面是生脚，然后他笑得比较转，以后错过来有点反旋转，我有点不吃的不是特别准嘛。然后看整场比赛，武阳就是你们俩之间一直没有找到一个比较合适的节奏吗？也没有吧，本来一攻一敲配起来相对会困难多一些嘛，而且我们两个第一次配，我觉得第一场球也需要一些磨合，我觉得这个很正常，能赢下来就很好了。
严安觉得这个是第一场嘛，上场，然后中国队的正赛第一场亮相，这个压力大吗？而且第一台。我觉得可能压力还好吧，应该正常还是在球路上跟我们两个的配合上面还应该再多磨合，然后对这种可能对面有焦粒的这种打法我应该再适应适应吧，因为毕竟他笑得比较转，然后焦粒搓过来有可能是这个反旋转比较明显的时候，就这个调节能力还是要再练一练吧。你没有想过其实他对方对你们的球也是非常不适应的？对，而且我们俩，但是我们俩本身练的也不是特别多，然后也不是说特别熟，可能还是需要在这种平时的训练包括比赛当中再磨合吧。赛前一共练了几次？就是来这里来了球这个适应场馆的时候才练了几次，之前一直都没练，可能也就五六次吧这样。行，我们就不耽误更多的时间了，好好准备下一场吧，九点钟第二场了哈。好的，谢谢。东风神 L60 邀您共同关注世界乒乓球锦标赛精彩赛事转播。